Flora 在这首歌里面呢找一种感觉，就是说个喉头要贴住，就是说在我们的这个气息的这个层面里面这种感觉，这种感觉是很 powerful 的，而你呢是很需要将这样东西去增加那个 practice。 你这首歌呢是可一个很好的一个药，就是给你去练这样东西。一二三四出咗嚟啦，呢度有啦，耶！呢个喉头要能够成功咁落到呢个气息嘅层面上面咧，系需要你呢一个位置 hold 得到，耶！佢先能够放到落嚟噶。好，再嚟一次吓，揾呢一个感觉 ，hold 住，然后放落嚟。在繁星，首字三拍、我在繁星夜里，系啦，再嚟一次呢句吓。半岁，我在繁星。我问寒风，这个寒字的这个碟、代表这个寒字的这个碟呢，不要变小、same size、我问寒，好，再来一次，这里同样的每一个字都是等同的 size。 我问寒风又是同樣的 size、这里有五個字，这五個字呢它们代表五隻碟、这五隻碟呢是一樣的 size、你要 hold 它这個 size， 你不 hold 的時候它就會縮下縮下又越来越小了、谁令它别去。好，再来一次这句，谁令我知一切来日可淡忘，那个知字呢你要拍到它啦、我知一切来日，个日字你又要拍到它、然后个忘字呢、来日可淡忘，是啦，拍三只，是啦，再来一次这句哈。水字短翻啲，泪水会渐干，系啦，好，接住落去。我知不满时日仿佛停顿，用人我哋
唱的这个容人偷回望是整首歌来讲最高潮的位置、啊、最高潮的位置我们要用个气息送送的上去，容人偷这个偷字，容人偷吸气回望 OK, okay. 这个 size 呢要将它呢、表达到出来，用个腰表达来日可淡忘，系啦，个可字长翻啲。水每渐高。